出去！没事的，我在。冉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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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醒醒！冉冉，哎，皇上，今天真幸运，打折！看咱买这么多东西。柳儿，这电梯怎么不亮啊？哇，鳄鱼叔，牛啊，牛啊！外面太危险了，时间也不早了，赶快回家好不好？你别恼羞成怒嘛！我什么都不知道，也什么都没看见，你就让我再玩一会儿吧，就让我再玩一会儿吧。好了，听话，咱们下次再来玩啊。别哭啊！他们恋爱了，我失恋了，我失恋了。不哭啊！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以后也不许放下我。到底我是皇帝，还是你是女皇啊？你听到了没有？遵命。原来时间没有冲淡我和李欢的感情，反而在我心底埋得更深。即使他在我面前会日渐衰老，我也要陪着他到最后一秒的那个永恒。百转千回才让我遇见你，我不会再放手，就算赔上了性命，我也要守护住你。就刘总，明天踏入婚姻的坟墓，干杯！为我逃出婚姻的坟墓，干一杯！你还挺想得开的哈，不过逆向思维一下，也总比你吵着闹着要跳楼的好。我原本以为会是那种，哪像你啊，没心没肺，睡一觉就忘了。我怎么着也得比你好一点吧？好，好，好，来，单身万岁！干杯！干杯！哎，你看，那不是那天跨年的 video 吗？会不会有我们啊？哪有我们啊？快点看我们在哪儿！哎呀，别挡着呀！哎，别遮着！来来来，看看看，快看！我都说了，你喝醉的时候像个白痴一样，你还不信？快看！大家准备好了吗？现在开始倒计时。
月亮在哪儿？快借我用一下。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我们开始找了。皇上，皇上，皇上，我看见你喽！皇上，皇上，我这有好吃的。皇上，皇上，我看见你喽！皇上，柳儿做了你最爱吃的东西。就这儿啊？你们谁啊？啊！皇上，有刺客，你蹲好啊！皇上，委屈你了，千万别出声哦！千万别出声！走！皇上，出来！皇上，你快跑啊！你要再抓我皇上，我跟你拼了！